爸爸节，爸爸感冒，我话都来很丢，但我们总是要有解决的方案。爸爸没办法唱，那就妈妈唱哦。哎，好，我们欢迎黄淑兰小姐。等一下听完不能跑掉哦。爱朋友啊，陪酒来陪，看天啦，玲珑色，咱俩只无这，世家去水陪。出门迎新我做恁爸，免惊拢输口水。恁甲我歹去，想替恁来心硬。爱就已经会 here to stay， 我紧来一回耶，专心的机会来等候天地。走出来哦，来。出门迎新我做恁爸，免惊输口水。你甲我歹去，想来你来是家。该就一定会，也是谁我紧来领会，真心的机会来等候天地。所以父亲节我要给我爸那6万块就给你，好不好？就换你接受。